哎，怎么了？我在报警，楼上。你从来不会退缩，哪怕前方是熊熊烈火，跨过越过穿过，你永远是最后一个。每次惊心动魄，每一次被浓烟吞没，其实我知道也平凡。挺大人了，自己没腿啊，下班还在这儿演戏，一天天净事。你放心让我一个人回家吗？外面天黑了怎么办？嫌你娇贵啊？真把自己当成公主了？你有那个命吗？我对你太失望了，你就守着你那些宝贵的时间吧，永远都别来接我。事儿紧，他还没下来。每一次被浓烟吞没，你个笨蛋，怎么不学别人赶紧跑？我脚崴了。谢谢你老公，我就是公主，你就是我的骑士。闭嘴吧，一天就让我操心。有一天我会在你的身边，肩并肩，手牵着手。假如朋友遭遇坎坷， Summer party anyway, Summer party make your day。 我受不了你了，差点认识是吗？他还能真男的引以为呢，太不理解了。同事说宝宝怎么了，男朋友这么优秀啊，一如礼貌的，你看不见别人看不见啊，你看别人跟男朋友认识你们需要互相信任，别放大对方的缺点，换位思考，统一三观，最重要的是做点有趣的事儿。三年之痛，五年之冷，七年之痒，十年之伤。习惯是爱情的杀手，当另一半的好变成了习惯，两个人太熟悉，这种好就像自动隐身了一样。伴侣默默的陪伴比不上旁人一束玫瑰的鲜艳。浪漫是什么？是少见，是稀罕。欲望是什么？是刺激，是短暂。变心是本能，但忠诚才是自己的选择。学到了就挂机吧，我们要海边漫步了。可我还是那个渺小的我，我愿意一直这样变成你爱的模样。假如过年不想回家，我今天不回家过年了。喂妈，姑娘，过年回家给妈准备什么礼物了？别人家的姑娘儿子回家，又是补品，又是名牌服装，什么按摩椅、电泡洗脚盆，有的直接打几万块钱红包呢。我没钱，你女儿没钱，我在城里连房租都快交不起了，天天吃泡面，你就不能理解我一下吗？我今天不回家过年了。偏偏秉烛夜游，午夜星辰私奔走之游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不逼你就不说自己有多难，是不是？妈不图你衣锦还乡，就怕你对妈报喜不报忧，一家人有什么好瞒的？妈，我爷爷没搞到钱，我好难。傻孩子，不挣钱就不回家了，你成不成才，家永远是你的家呀。来来来，你看这是妈特意给你做的广式蒸排骨，一会儿妈呀再去厨房做几个你爱吃的菜。这次妈特意给你带来了魏仕达魏极鲜，你做饭呢就放它，还是你小时候最熟悉的那个鲜味儿。吃完饭妈就接你回家过年去，走。点击屏幕下方话题参加魏仕达过年鲜大鲜回家挑战赛，领取礼品带他回家。